在夜半三更过天桥，从来不敢回头看。白日里是车水马龙，浮世桥下是忘川。独自走过半山腰，山间野狗来作伴。森林自然拍狗流，秋风吹过鬼门关。3年五载，风乍时的帆，六界八荒四海，无人与我来交伴。人间荒唐古怪，因为有书斋，你于此地畅快。给你了，不伸手着不来，哇，扣给你，最后一个扣给你，在下排。扣你丰收啦！还是他们本就心怀鬼胎，有人不知悔改。哇，不来有人帮你啊！在情怀里失狂，咱不敢来拆穿呢。他自是来运转，肯定在干坏事。爱之中有人散。我在哪儿呀？在哪儿呀？凡尘修炼20载，听闻水能敌十川，帝王豪杰风云变幻，敌不过桑田沧海。不关心谁的江山，只愿力量消。